那么如何使用氢气来达到治疗疾病或者说治疗身体疾病的一个目的呢？就是比较好的方式就是用喝清水的办法。当然，对于我们做研究的人讲，这喝水用让动物去喝，它不一定听话，当然也可以。我们就想到一个办法，就是可以做出来含氢气的生理盐水，给这个动物注射。我们来研究这种水是不是可以达到治疗的效果。那么从理论上讲，是不是可行呢？其实呼吸氢气的本质是什么呢？是氢气溶解在血液里，然后通过血液循环运输到脑子、心脏或者其他地方来发挥治疗作用。呼吸气体在液体里面溶解，它符合一个规律，就是跟这个气体的浓度有关系。一呼吸2%，只能溶解2%的氢气，量非常非常少。假如你呼吸100%，当然就多了。刚才我说，你呼吸100%，这人就窒息了，动物窒息了也不行啊，还没办法。但是我们可以让水先呼吸氢气的，就像他们公司做的这个水，就是先让水吸饱了，然后再把这个水再弄到身体里面，就可以达到用水作为媒介把氢气带到身体里面这样一个目的。所以理论上来推，用这种饱和的清水进入身体内是应该可以达到治疗的效果的。那么我们理论上这样推，是实验有没有证据呢？我们还是用刚才我们用的那个动物模型，就我们自己做了含氢的生理盐水，给这个老鼠肚子上注射，结果还是我那个学生喝了说，这次比上次的效果好，就比吸的效果好。刚才我还说我们投到《普润 Research》这个杂志上被拒稿了，这次我们投上直接就接受了，因为我们发现了有更好的一个研究的手段。当时我们做完这个实验，我就非常的兴奋啊！为什么非常兴奋啊？因为用氢溶到水里面，对，能够做一个像药一样能治病。我说发现了神水啊，一种这个像这不得了啊，一个很好的办法。那么我就激动的天天睡不着觉。我们这人睡觉特别好，但是就那一个阶段，我是整天睡不着觉，顶到半夜1、2点钟爬起来把我老婆叫醒，我跟你讨论讨论这个氢怎么回事。最后把我老婆都折腾的够呛，她很生气。但是我就跟很多人讲，结果呢，我们有很多学校的一些教授啊、研究生就被我说服了。你跟他说第一次的时候，他不信，这人神经病啊，氢气怎么能治病？然后第2次的时候，真的吗？第3次说，咱还试试吧。有一个学生，这个学生呢是我们长海医院水平还很高的，长海医院麻醉科。这个学生呢分配到新华医院，新华医院是小儿科医院，在国内还是很有水平的。2008年的6月30号，今天是6月10号，就那一天，为什么我记得这么清楚？因为那一天是我们大学学生毕业典礼那一天。毕业典礼这个学生已经分配走了，已经就是不是我们学校的学生了。他晚上毕业典礼开完会，跟同学在一块喝完酒，开始做的实验。晚上8点钟开始干活，到10点钟给我打电话，激动得不得了。他说：“孙教授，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我说：“什么好消息？”你这个水太神了。我说：“做研究2个小时，你能判断出神不神啊？”他说：“我跟你说吧，我做了一个动物模型，把这个老鼠的肠子血管结扎，让它小肠发生坏死。这个坏死了以后，大家想想就知道，那坏死肠子是变成紫色的。他说我把这个一锅的这个水滴到这个肠子上，这个肠子都变成粉红色的。哎呦，他说这个真的太神了。因为太激动了，他都毕业了，可以什么活都不干了，加班加点干了2个月，干出来2篇文章，然后很高兴，整天感谢我。每年我回去，每年过年过节都给我送烟送酒，我告诉你，我已经过了一个很好的研究。这是他们做的研究论文，当然这一共他们后来又发表一篇文章。我们还有一个博士呢，他在做有一个模型，就是心肌梗死。我刚才说呼吸氢气能治疗心肌梗死，让我们试一试这个水能不能治疗心肌梗死，也尝试一下，发现也有效果。做出来，我们也发表了2篇文章，就是这个水可以对心肌梗死有治疗作用。对氧气的毒性，氧气是个好东西，没有氧气人活不了。但是氧气对身体有毒的，要吸纯氧吸的时间长，肺就会有损害。这是我们这个专业专门研究的一个疾病。因为在临床上，如果这个人肺功能不好，就给他吸氧，吸到最后肺中毒了，你越吸越不行，越吸越最后这个人就走了。
所以这个养动作很麻烦。哎，我们发现氢气对这个能够治疗作用，这样的话可能对这些人能够救他的命啊。还有一个，我们东方肝胆外科医院是在国际上肝胆外科研究是非常厉害的，有2个院士，他有一个博士研究生，就做了一个做了一个肝硬化的动物模型，用3种疾病模型，都是动脉硬化，然后用氢水来治疗，发现效果很好。最后这个文章发表在《国际肝脏病杂志》上，就非常好的一个研究。我对这个专业我不是很熟，就不细讲。还有我们这些肾脏缺血在关注血压，刚才讲心脏、肝脏和脑子，现在肾脏也是有很好的作用。对急性胰腺炎，胰腺炎呢，现在治疗一个急性胰腺炎至少得30万，都要用一个很贵的酶抑制剂。但是用氢气，我当时给他说，我说如果用清水能达到治疗效果，你不需要完全治好，你能把他那个药从30万降到10万就合算了，这个很不得了的一件事。老年期痴呆的研究，这个是我跟中国医科大学沈阳的中国医科大学合作的。这文章已经发表了2篇了，我到现在没见过他们的人，我们合作做的工作没见过，只是在网上他们发了一个帖子，说寻找研究思路，共同发表文章，什么意思？就是他们不知道干啥好。我说你们做什么研究？他说做痴呆的。我说痴呆很好啊。我说我给你个水，你能把痴呆给治好。他说真的啊，真的。我说那咱试试呗。他们就回去把这个老鼠，把它变成傻子，然后让它打这个清水。怎么来判断这个有没有效果呢？这个老鼠傻不傻，就给它记忆能力怎么样？就把它放在一个游泳池里，这个游泳池是像墨水一样黑色的，水是黑色的。实际上为什么要黑色的？这看不见水底，在水底有每一个部位放个小平台，这个平台就在水面以下。很简单，老鼠如果爬在这个台子上就不用游泳了，否则它就拼命的在里面游泳，很累啊。老鼠也很聪明的，你要是今天给它放到这个台子啊，这地方有个台子，你明天再放到其他的地方，它就直奔那个台子过去了，就是老鼠能记住。那这个傻的老鼠就不行了，乱跑了，哎，不小心就碰到台子就站在那了。我们发现痴呆的老鼠就是乱跑乱游，如果给它治疗3天用清水，它就直接奔着那个过去。所以从傻老鼠就这样。